聂兄啊，你们聂家所有的佩刀都在这里了吗？都在这儿了。怎么，你挖人家祖坟还没挖够啊？哎，只怕未必。你这是什么意思？罢下。你是说赤峰尊的佩刀霸下并不在这里？大哥！我要杀了你！快走！大哥！别过去！大哥已经不认人了！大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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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是我呀，大哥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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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所以说，赤峰尊在今世百花宴上筋脉尽断，可是依旧逃走了，而且还没有人见过他的尸体。没错。这不是和我一样吗？蓝湛，你说如果这刀灵就是赤峰尊的佩刀霸下，那么他带我们来这儿就是为了要告诉我们他的主人是谁。你说他接下来会带我们去哪儿啊？小心！看来这个刀灵可真是讹上我们了。你说他会不会带我们去找赤峰尊啊？有理。看来无论是谁在墨家庄留下这个刀灵，都是为了让我们找到赤峰尊。所以，走火入魔并非意外。而且看着刀灵如此急躁的样子，只怕赤峰尊他死于非命。不过，就算赤峰尊真的是被人杀害了，跟我的阴虎符又有什么关系啊？不会又有人要陷害我吧？道士自然清楚。聂宗主，刚才多有叨扰，实在不好意思。莫公子言重了，如果真的是……如果真的是大哥的霸下作恶的话，我们聂氏自然不会坐视不理。待我修好祭道堂，自然会前去寻找寒光君和莫公子的。如果真的能找到大哥的尸首，那我也是啊。聂宗主，如果确认是赤峰尊的尸身的话，寒光君一定会立刻给你飞书的。啊，走吧。恶祖痕如何？已无大碍，不过还有那么一点点，没事。暗示的可不是这个恶祖痕。
1点是多少？这一点点，就是一点点喽。我要怎么跟你说呀？要不然，我偷给你看。蓝湛，我问你个问题啊，你觉得抛出刀灵到墨家庄，还有杀害赤峰尊的，是不是同一批人？2批。所见略同。如果此人真的杀害了赤峰尊，却连尸体也不敢让大家找到，就更不可能抛出刀灵去伤害蓝家的人，因为这样太容易被调查，也太容易被发现了。一个费尽心思藏匿，一个却生怕大家发现不了，所以他们两个肯定不是同一批人。杀害赤峰尊的人看来知道很多聂氏的秘密，抛出刀灵的人却洞知你我的动态，恐怕来路都不简单，真是越来越多秘密了。一步一步来。那你是怎么认出我的？自己讲。蓝湛，不早了，先投诉。来喝，吃吧啊！干嘛？马上来杯。好酒啊，蓝湛，好酒。客官啊，这城市鬼宅在这里可都好些年了，你们千万不要乱去啊，凶险得很。我听说这岳阳城上上下下几十口，一夜之间被灭门了，那冤魂啊就被困在宅子里出不去，只能夜夜作乱啊。那都是10几年前的事儿了，现在啊早就没有这种事情了。就因为之前几个仙家路过此地，之前他们就投宿在我们店里，好像还坐在你们这个位子上。啊，仙家啊！蓝湛啊，蓝湛，真是没想到，咱们兜兜转转，还是回到了这个地方。蓝湛，你是故意的？当天晚上啊，你们是不知道，整个天都被染红了，血红血红的，整个晚上啊都是咚咚咚的拍门声，太可怕了。那后来呢？啊，后来啊来了几个剑修，还抓走了一个人。抓谁？那我可不知道了啊，慢用啊。哎，你不知道啊？小星辰和宋兰就是在这里抓的薛洋嘛，就是温氏的那个客卿。哎，现在只怕要说是金氏客卿了吧？